欢迎回到非凡大探索。接下来我们要介绍您一家在高雄很有道地日本家庭味的日式料理。老板本身就是日本人，尤其他对鱼货的要求非常高标准。他说，每天凌晨4点会亲自到前镇鱼市来挑选最新鲜的鱼货。像这款黑鲷鱼，直接做成生鱼片，搭配紫苏叶一起吃，鱼肉吃起来非常的鲜甜，香气诱人。另外，这个在台湾很少见的青鱼鸭寿司，把醋饭还有腌制过的青鱼紧密的结合在一起，做工非常的繁复，但是吃起来口感比握寿司更扎实。老板说，身为日本人，但是在台湾开店，其实背后有一段为爱奔走的动人故事。日本职人精神在吉川胜太郎身上就能窥见一二。不请厂商送来鱼货，凌晨4点，他总会出现在前镇鱼市，穿梭摊贩之间。我给客人吃的东西，我要自己看，我要自己买，我自己安心。如果的鱼里面有好多水的话，我要换别的鱼。买鱼的高标准，合作久的摊贩都知道。因为他所要求的都要吃活的，然后肉色又要漂亮，而且又要有油的，几乎该要的标准他都全部都要达到。把品质放在第一位，回到餐厅一刻也不得闲。早上回来的时候，我要全部都要处理，都切掉，然后内脏要拿掉。黑鲷切块去皮，每个步骤都小心翼翼，避免伤害鱼肉。逆着纹路切下鱼片，口感才会鲜嫩。黑鲷生鱼片新鲜白净，清透无瑕，入口 Q 弹，保有脆度。建议沾点酱油，包着青葱一起吃，清香微辣，萦绕舌尖，更能凸显甜味。或是搭配紫苏叶，嘴里洋溢的清香，令人回味。我觉得他挑选食材都蛮严谨的，所以它的鲜度都蛮不错的。日本关西盛行的青鱼鸭寿司，吉川先生也把它带来台湾。腌制过的青鱼，仔细地取下鱼肉，放进模具里，再加进醋饭、紫苏叶、辣萝卜泥、姜片，纷纷入馅。要做出道地的鸭寿司，得使尽全身力气，压得紧实。鸭寿司里面有好多东西，如果鸭的话，拿出来切的时候就散掉。炙烧过后的青鱼鸭寿司，焦香综合青鱼的酸香，一口咬下，鱼肉细致，口感很扎实，还飘着紫苏叶的芬芳。口味很好，而且一般的台湾的寿司店几乎没有人会做这一道菜，但它的食材都是真材实料。出身日本佐贺的吉川先生，19岁到美国学英文，后来在日式料理店当起学徒，每天工作15到18个小时，也不觉得辛苦。打烊后还拿着醋饭不断练习，让他现在的辣尾鱼手卷卷得漂亮又扎实，微微的辣度不会太呛，每一口都能吃到饱满的馅料。我们的定时还不错，我会觉得你们2个人共各一个定时。在外场招呼客人的是吉川太太麦素华。当年在美国念书打工的她，在加州认识了担任行政主厨的吉川先生，两人在当地相恋结婚，过了20多年的幸福生活。然而，这个台湾女孩想家了。我心心念念的是我妈妈，我的第3个舅舅就一直跟我说，父母在，不远游，你要不要考虑先就是开一家店，安定下来。我太太喜欢开餐厅，我告诉她我开餐厅好累，然后我不要，但是她就一直要开店，所以我好。没关系。夫妻俩原本只打算在台湾待1年，没想到店这么一开就开了8年。疼爱太太的吉川先生重操旧业，卖起美国盛行的栗寿司。
日本人喜欢吃握寿司，但是美国人喜欢煎寿司。握寿司是有一点，一口吃的话有一点太大，但是煎寿司是就一口就好。用青葱点缀的鲔鱼粒寿司，包裹着小黄瓜，还有蟹肉棒，口感清甜细腻，不带任何腥味。鲑鱼粒寿司融合青葱还有洋葱的甜脆，层次多元鲜香，很特别。那从很多细节里面可以感受到主厨他对食物的用心。料理马铃薯炖肉，把每一块马铃薯切成均等大小，确保熟度一致。从很多小细节就能看见他对品质的要求。我进来想说帮忙他做一些酱汁啊，他要求的100 ml，像我这样看下去100 ml，我觉得可以了，但是他却要叫我蹲下来，你要这样看才是100 ml。从酱汁到食材都不马虎，马铃薯炖肉用料很丰富，吃得到肉片、香菇、蒟蒻丝。马铃薯口感绵密，不会过烂，咸香的滋味十分下饭。日本高知地区著名的半敲烧是把鱼肉烤到外熟内生，吉川先生改成下锅油煎的方式，推出旗鱼半敲烧，温度、时间都得掌控。如果爆的时候，那个10秒、15秒，一面。每一道菜都抓得精准，吹毛求疵的态度让夫妻俩关系一度紧绷。我的生鱼片不能外带的，你知道吗？即使是隔壁人拿身份证说他住隔壁，先生也不让他们外带的，因为鱼会生菌大家没有想到这一部分。那我就很坚持说没关系，台湾人怎么样你就怎么样，所以他就背了包包说，那如果这样的话我就离开。他就跑去找我妈妈，跟我妈妈说对不起，我不能再照顾你女儿了，我必须离开。每一次的磨合，只为了让客人吃到安全卫生的料理。旗鱼半敲烧，外皮微酥，肉质保有弹性，搭配自己做的香草酱还有洋葱一起吃，更加清爽。哎，那不是，那很 easy 啊，一定会多演的。开朗活泼的台湾女孩遇上腼腆害羞的日本先生，个性虽然南辕北辙，但是对料理的初衷始终不变，传递的是一个责任，一个给客人安心健康的日式飨宴。谢谢。